嗨，咱即摆收听的是《报道有意思》，我是赖金贤。哎，即摆北部厝有够贵吼，不过即摆人找厝还是透过中介。如果咱讲要看一间厝啊，我们中介的先生啊，伊先生一来时阵，咱想讲哈，中介先生，你目睭奈无看？好，咱会安怎吼？没安怎吼？伊还是帮你完成整个服务，而且是没有问题的。很牛后门的是全盲的房仲吼，房屋中介，不过目睭无看。高豪聪，高先生，来，豪聪你好，大家好，你这个什么时候开始眼睛看不见的啊？大概国中之后就视力慢慢变差，是生病的关系吗？有可能，那慢慢变差，差到都没看，是到什么时候？大概可能经过5到10年的时间，那你中间有看医生还是？有啊，医生都说就开眼药水啊，保养啊。他没有用，对、啊，然后医生说这是遗传啊，哦，这样子哦，我觉得医生查不出原因的时候，他就说遗传，嘿，以前都这样嘛，哦，你如果年纪大一点，你就说啊，你这回啊，弄安呢，哦，那你这样子等于快10年吧，是很年轻啊，对啊，然后国中毕业后，因为眼睛看不见的关系，你就停下来了，这是其中一个原因，你怎么充实你自己？那个时候因为我大概到16岁左右吧，就是看一般文字书就很吃力，就不看了，所以我那时候就听广播剧啊，然后听电台啊，那直到大概88年89年的时候，那时候我差不多20岁了，然后我想到那个区公所曾经有打电话来说，你可以学点字，那学点字就有点字书可以念，然后可以学盲用电脑，还有学按摩，然后我那时候就不顾家人的反对，然后就自己跑去那个学点字。这样，家人为什么要反对？因为那个时候，我觉得是因为我们的母亲她还不太适应，不太能够接受我眼睛看不到的事实，对吧？你自己已经面对现实，可是家人，因为你本来是看得到的嘛，对啊，对啊。所以你到20岁，等于因为你等于这样国中，因为没有办法适应这个目睭无看嘛，哈，就停下来。到20岁才可以点字，从头开始这样子。学会点字，安尼爱瓦固。其实刚开始学是很快啊，就基本的，比如说学国语的注音啊，还有学数字啊，可是啊，摸就是很痛苦的事情。点字纸一张的话，一行大概有13个国字，大概25行，所以加起来一面大概300个字左右。按摩半个小时。我还是没有办法像眼睛这样用好。等于是差不多1分钟摸10个字的意思。这样你看一页也要看很久哎哈。就刚开始的时候啊，念一篇童话故事啊，就倒在地上啊，真的念好久，一整天念不完一本书。一篇童话故事都还倒在地上。哇，你这样走过来，真的也不容易。等于说你接受自己已经就是看不完，对啊。那因为以前有看得到的经验，就从头来这样。然后你开始做什么样的工作？我看不到的时候呢，因为学了点字之后，第一份做的工作是点字校对，很神奇，对不对？我刚刚说半个小时才能够摸一张，是啊，300个字，对不对？那我就很努力摸，那时候刚好学了点字之后，在那个台北市视障家长协会开这个课，然后他们有政府的补助案，然后就让我去那边工作。我大概做了几个月啊，已经可以进步到1个小时摸500行，相当于20面的点字纸。对吧？那你进步很快啊，就手很酸啊。说的也是啊。好，那这是个在里面算快的吧？算是啊。这就跟任何手机的工作一样，就是要常常做。打电脑也是常常打字就会快。那你做了一些校正的工作？对啊，点字校正。它转成点字的时候，会有一些破音字、错字的部分。那只是把它矫正过来。那你这样做点字校正这样的工作做完了以后，那你又开始做什么事？其实，在当中我有去兼小差，就是我做校对大概做3年，然后有去兼小差教盲用电脑1对1教学。哦，盲用电脑1对1哦，你是电脑真好吗？没有，就有兴趣，因为其实我在国中的时候就有学过斗士系统。我们以前是斗士嘛，然后输入指令的那一种的，不是现在的 Windows。刚开始88、89年的时候，我接触盲用电脑的时候，那时候一般人已经在用 Win95、Win98了。可是盲用电脑那时候还在斗士阶段。
差这哦、嗯、对啊，哎呀，可是这有好处啊、嗯、好处是什么？跟我过往的国中以前学的电脑刚好一样，对、哦、所以我学很快、哦、好恭喜你哦，这这个嘛是不幸中很大幸是啊所以说因为这个忙用电脑的级数太低啦、哦、当时对，当时当时好、啊、所以你刚好接回你以前好这个国中的时候的、啊、所以这样你剩电脑北拜，所以接上来这样。对啊，我跟你说我刚开始学、嗯、然后学到书法的时候，那时候忙用是用自然书法、嗯、就是因为我们的点字在国语的部分都是注音、嗯、哼，那注音就会有很多错别字破音字的问题，对不对？嗯，对，那很惨。所以我学了一个礼拜之后，我就决定不要用自然注音、嗯、哼，我那时候我记得我国中的时候本来有自己学仓颉，可是很多字都不会，于、嗯、是在那个时候我觉得注音实在不好用、嗯、然后我就把那个仓颉捡回来用，嗯，他、啊、不会打的字就问别人、哦、好，所以打到后来几乎都会打了。嗯嗯嗯，哎，不容易哈、嗯、你这样不是，你是这很了不起耶，为真的就是看不见，其实在这个十几岁开始面对开始看不哈、哦嗯，其实是一个人生，很多人都开始都要想要创啥，想要创啥时阵呐哈。那你最后面对现实，然后我还摸索出自己的专长，这个是你家里人一直鼓励你吗？没有，是我自己想要，自己想要。而且要跟我妈妈沟通很久啊。嗯哼，可是你自己很想要，你就可以怕拼到这样哦。嗯，当然还有遇到很多的贵人啊、哦、长辈的帮助啊，嗯，哎呀，社会贤达，对不对？有社会贤达哟。然后呢，那你你现在就搞电脑，你电脑很不错、啊，很不错。之后，那你还有做什么事？后来哦，刚好误打误撞学了算命。不会吧？还可以算命哦？用电脑算吗？啊、刚开始学是学卜卦、嗯，那个课本来是说要教易经的、哦、我看了那个介绍是以我以为是学易经的、嗯、我就想说哎，刚、欸、好有课，然后又去学看看、嗯嗯、结果才知道不是学易经、嗯、是学卜卦、嗯嗯嗯嗯、然后学卜卦之后呢，刚好我们同学菜市场的摆摊、嗯嗯、我就去他们家旁边摆个桌子、嗯、就懵啦那样子，你马上懵啦就对啊，就是拿个签加紧摇那样子、嗯嗯嗯、因为我算是、嗯算是有天分吧，我也学蛮快的，所以刚开始学就算蛮准的。所以你也可以在这边边要摆档，讲抽零签卜啥卦。对啊对啊，真好算啊。啊，有人就相信你，安尼安尼算了就准的安尼。其实也是有，但是我大概摆三个月，后来我就不摆了。为什么？嗯、因为那个他不会每天有生意啊，不一定每天有很多人卜卦，这跟名气有关系啊。哦，然后那时候刚好又快过年，又很冷。哦，啊，那冬菜期要个冬瓜靠很冷。哎呀哎呀，啊，你得自己卜一个卦公啊，那我看我不要好了这样。对啊，因为我比较不喜欢等客人。嗯哼。所以后来呢，那你怎么进入中介这个行业，房屋中介？嗯，在我做按摩的时候，嗯，就我刚刚说那个摆摊玩嘛，嗯，那时候很好笑的事情，嗯，在93年年底的时候，我那个我刚好把那个点字校对的工作辞掉，嗯哼，然后结果那个电脑教学的工作也结束，嗯，然后卜卦我也收起来，嗯哼，放空，就刚好都没有在做了，刚好都结束了，嗯。嗯，然后我就去学按摩，嗯哼，因为我其实以前有学过，只是以前不想做，嗯，那时候想说好吧，那就来做吧，嗯，做了之后觉得哎，其实还蛮 OK 的，嗯哼，那直到大概去年年初，我有个客人，他很中午很累的跑过来按摩，嗯，我说哇塞，你怎么中午就这么累？嗯，他说他去上不动产医院的课，嗯哼，做了一个早上，嗯，然后他说，那个时候还不用正式考试，嗯，大概过几个月就要考试了，嗯哼，所以他就先去上，因为只要研习时数完就可以发证，嗯，哦，就可以做房屋中介这样，嗯，那以前在更早的时候没有那个证书也可以做中介，哦，就是政府他渐进式的管理规范，嗯哼哼哼，那我就想说，哇，如果可以不要考试就有证，嗯，赶快去上课就好啦，啊，那你也蛮积极的哈，哦，对啊，我卡跳，哎，有跳，有跳，所以说你有找你上课啊，对啊，等他上完课，因为我其实在之前就陆陆续续在看房子，我在从93年开始看房子，嗯，包括预售屋、中古屋，嗯，然后都有陆陆续续去接触，哎，我蛮开心的哈，你把酒杯看，安怎看出？哎，其实刚开始还有一点点看到，就是很不清楚，那我都是进去走一圈，嗯，然后刚开始因为我还有光觉嘛，还有模糊的影像，嗯，所以我大概粗略很粗略的看，然后当然就墙壁摸一摸啊，地板敲一敲啊，然后
空气我又不一样啊。对啊，有的地方很潮湿，那空气就很潮湿，很不好啊。哦，你反也闻得到了哈。哎呀哎呀，体污，哼哼哼。你可以去试试看，你回家的时候啊，嗯、哼哼你们家如果住公寓的，你进一楼味道是一个味道，如果往地下室走又是一个味道。哦，潮湿是闻得出来，嘿嘿。啊，所以说你给中国看出个是用偏的哈。哎、啊，可是五郎宫的采光好不好啊？那这个你可以感觉出来。我可以感，我那时候还感觉得出来。哦，嗯嗯，就是它会不会亮啊？嘿，啊平数嘞，我刮多刮多哎。平数哦、嗯，你可以用空间感去感觉得出来。不过那个是大概，大概、哦、啊。不过现在其实平数多大不用用感觉的啦、嗯，因为那个不动产说明书啊，或者网络上都有写。嗯，因为权证上面就有登记。嗯嗯，高度其实也是啊。这样哦，你当初你看的是自己的厝啦，哈、哦。嗯。啊，你现在是变成带人看人要爱的厝嘛，哈、哦。有啊。等于帮人家介绍。有、欸、啊，那当初我没来做，但是我就看有些厝也卖，嗯，我就介绍朋友。哦，你对厝趣味就对啦，哈、哦。对啊。可是那个是义务的啊，对不对？嗯。啊，那现在你做的是专业的啊，不敢 啊, 啊, 啊。那例如说，好，我好不容易，因为台北房子那么贵啊，我找了一个房屋中介来看得利，要不然就不看。嗯。实话讲，对方会不会有点差一点？刚开始会啊。会哈、哦。很多客人都问我说：“啊，你看我们怎么卖房子？”对啊。对吧？还有，我记得有一个那个就是不是我的菜哦。嗯。那个例子就是有个阿尚，嗯，然后在橱窗看房子嘛，嗯，然后我就出去，嗯、然后他就说：“哎、欸，你看不到，对不对？”嗯，我说对啊，他说那你会不会骑车？我说我当然不会骑车啊。嗯，他说那你不能载我。我说哎呀、啊，我不能载你，可是我可以请我同事载你。嗯哼，然后我就把这个客人介绍给同事。对啊，所以有的人伊的服务来得阿个立言搞我载啊。对啊，我有的欧巴桑会这样啊。那你有没有遇到那个客人？哎、欸，他最后其实都无所谓嘛，对不对？还是有人特别会觉得，哎、欸，你看不到这样，还特别觉得说，嗯，那要看可不可以跟你成交，有这样吗？也是有啊，我有个客人哈、嗯，那时候我本来去找他的时候是要开发他们家，嗯、因为他们家要卖，嗯哼，啊，结果我去找他们家的时候已经慢了，嗯。他们已经卖掉了哦，然后我就问他说：“那有没有搬到哪里去？”嗯哼，因为我去他们家好几趟嘛，总算找到人。嗯，然后所以我就想说问一下。哦，他说还没有，我们还找到哎，不知道搬到哪里去。嗯哼，啊，因为他们大概三个月以内要搬。嗯哼，我就说那我帮你找。嗯哼，他说可是我们的预算很少，别人都说没有这个房子。我说你预算多少？他说我们大概只有六七百万。嗯，台北这样算不多哈。对啊，而且他说他不想贷款，然后要有三个房间，因为他们一家四口。这个会不会太挑战了、啊啊？而且我们文山区已经算台北比较便宜了，对。文山区是台北市倒数第二平均房价啊，真的哦。万华区最便宜哦，万华区最便宜。可是他的特殊人文背景啊，哦、所以大家万华区的人自己买，哦、外区的比较不喜欢买万华区。嗯嗯嗯。啊，我们文山区这边就是因为特殊的。那个文化就是它是我们台北市治安最好的嘛，对啊，然后房价又便宜啊，很多人来这边看房子啊。那如果是这样啊，六百万会不会贷款？那个贷款丢啊，嘿呀，今天被别丢。他说哦，其他中介都带他去看1300万、1500万的房子，嗯哼，他看了几次之后就没人带他去看房子了。很难呐、啊，看难。因为说实在，不是难，是没有，是没有。那、啊、你有帮他找吗？有啊，后来我就说，嗯，那我跟你说实在的，在文山区这边真的找不到。嗯哼，那不然我帮你找新店好不好？嗯哼，他说好啊，那个反正有的住啊，交通还可以的话，因为他两个小孩都在他们原本住的附近，嗯，念书，一个读景美这边的，嗯，然后一个读木栅那边的，嗯，然后我本来要找他安坑的房子给他。嗯，我本来找到两间房子，结果那屋主他后来反悔，他说他还是自己卖好了。嗯嗯嗯，那时候、哦、你会遇到反悔哈？对呀、啊，嗯，那我只好再找别的。嗯哼，那刚好那时候有个屋主来我们店里面委托。嗯哼，在靠近乌来那边有个广兴路的房子。嗯，那我就有一个灵感，因为我们有一台公车叫做台北往乌来的。哦，现在改名叫做849。嗯哼，那台车很神奇的是，它从台北车站开罗斯福路、一直开到北新路，然后就开到广兴路往乌来去。那一台车我坐过，你坐过对不对？对。然后因为那边房子就是比较便宜嘛，因为那边比较偏僻。因为你从台北车站到那边大概一个小时，要不要？差不多要哦。那 要蛮久的。对啊。不过因为它是在新店方向，小孩如果是在景美方向，这样连得起来啦。对呀、啊，同方向。所以我就 bingo 了，我就说、
我带你去那边。然后因为他们本来想退休，他就是因为再过两年想要退休，哦、所以他不想贷款。嗯嗯。那我就去帮他找到一个不到600万的一楼，嗯，还有三个房间，嗯，然后后面还燕子湖。他看完之后就直接说：“高先生，我们买这间好了。”啊，过两天我就帮他买到了，这样子哈。对啊，然后我们现场访问到的哈，我一定要讲一次哈，是这个以前在跨博哈，而且全网而且房屋中介和这高豪聪哈，豪聪呢，你的服务区是台北市，你讲文山区就新店啊哈，这边嘛哈。嗯。那因为其实这个房子就是包博就是比较贵啦哈。对啊。那每一个人在出手的时候，事实上犹豫会比较多哈，啊想会比较多。嗯。对你来讲，真的你看不见，你不觉得这是一个比较高挑战的工作吗？刚开始真的没想那么多啦。哈哈。对啊，像刚刚那个广兴路很远，对不对？嘿。就刚好那个客人有自己有开车，哦、所以他都载我去。哦，真的哈、哦，对，解决了那个先问你讲笑脸呢，你不要塞车，你不要桥多拜。我就先问他说啊，你们要怎么去？你要骑车还开车？他说他们有机车也有汽车，他可以开车。我说那我就搭你便车。他说好。你这个很有趣啊，那你这心里也会很高兴啊，说你居然帮他撮合了哈、哦。哎呀呀，他也很高兴，他跟我说啊，如果没有我帮他找到这间，他要搬到宜兰去了。他们真的有去宜兰看房子哎、啊。不过我觉得说这个豪聪你在讲撮合这个房子的过程，像你这个客户啦，嗯，其实他也稍微有转念啦，嗯，好，如果他很要求说我就是要在台北市的文山区用600万的现金哈，我被贷款，我要找一个什么三个房间的房子哈，他可能现在还在找啦哈。嗯，对 啊，那他也要稍微转念一下。例如说你在建议说啊哪一台公车啦什么，就其实你也要去找很多的资讯，对不对？对啊。可是因为你眼睛还是看不到啊，像我们现在例如说像一些电子看板什么什么，我们现在还好，就是科技发达，嗯哼，现在有个叫做台北等公车，哎，对，或者是台湾公车通类似的啊，可是你看不到啊。我们电脑会讲话，手机会讲话，好气嘞，也很恭维哇。所以有替代的对吧、欸、而且重点是客人要给客人做的，嗯哼哼，我觉得捷运还是对市长朋友最方便的啦、嗯、捷运不用追公车，我以前还看到一点的时候、嗯、那时候在做点阵校队的时候每天都在追公车，你还会追公车啊？你们今天不到吗？哦，就觉得很危险啊、嗯、所以后来都不太喜欢坐公车。嗯，对啦，因为他那个动作啦临时会停车状况是比较多哈、嗯。对吧、啊、嗯，我觉得台北公车通这种公车的软体真的很好，你知道大概多久来、嗯、以前都傻乎乎的不知道等到天荒地老这样齁、哦、是啊。 我要跟你讲，其实台中也有、欸、也有台中等公车。有，我知道我知道。我想高雄应该忙不过这个好痛，我想最后一点时间齁、哦嗯、因为你也做了，算是做了很多种工作齁、哦、嗯齁、哦、又可以补过啊齁、哦、就校对齁啊嘛，五公五也要俩零这样。那你现在做的是中介，这是全天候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工作啊、嗯、因为我是做媒体型的。你知道我们中介啊，有底薪的、哦，有底薪就是从早到晚啊，然后一直做，对，然后他是比较死的，还、要打卡。那我是做没底薪的，有成交才有钱。那这样不是比较有风险吗？对啊，但是我在运用时间上就会更有弹性啊。嗯嗯嗯，对啊。这样，那你没 case 的时候你在干嘛？其实还有在做按摩工作啊，嗯、因为按摩是有按就有钱嘛。嗯哼，对吧、啊？他也是没底薪。那我为什么没有去算命？客人不会每天找我算命，不会每个礼拜找我算命。嗯、一年如果算两次、三次就很多了。嗯哼，按摩呢，那个、客人呢？他可以每个月来找你，每个礼拜来找你。嗯，同样的啊，嗯、卖房子啊、嗯，我们说一个月卖一间，嗯、一年就12间就很厉害了，对不对？嗯嗯嗯，对。那我就一方面会做一些老客人啊，嗯，那一方面我有在上一些课程，嗯，算是舒压。你知道我们做业务的、啊哦、压力很大，嗯、对对。然后我喜欢唱歌，学音乐，所以我会花一点时间学音乐。嗯、我10月5号的时候啊、嗯，去台中参加词曲创作比赛哦。哇！那个2014台语新浪潮啊、哦，我知道，我本来是去玩的，嗯，就很高兴啊，评审就颁给我一个优胜，嗯，对啊，还赚一点奖金回来。哎、欸，我觉得豪聪很多人要跟你学，我们都要跟你学。我觉得你没有放弃任何机会，勇于尝试，安尼四个去试，哎，真的很不容易，哎、啊，你就善用你的时间呢，
多认识一些人嘛。嗯，改天有空，我们有办歌唱的时候，再请来唱给我们听。好，那我们今天时间关系，我们谢谢这个高豪中哈、哦。虽然现在眼睛看不见，可是哦，你上的班比我们多，你又可以按摩，有人找你算命，你也可以算命哈、哦。然后还可以带人家看房子哈、哦，很全能，谢谢你哦。谢谢。好，那我们等一下回来。